我认为如果你出国经验不多，有重要事情常常会需要回去台湾的人，澳洲呢的确是一个相对容易适应的一个国家。但是为什么我会说不要去澳洲打工度假呢？已经大家非常好奇，打工度假真的能够存得到钱吗？七个我删掉。讲到打工度假呢，大家就会想到澳洲，但澳洲真的是最好最适合你的选择吗？今天的影片呢，要跟大家分享为什么我认为不要去澳洲打工度假，欧洲打工度假的优缺点，以及最后呢，大家非常好奇想知道的问题：打工度假真的能够存得到钱吗？首先呢，先强调澳洲是一个非常美丽的一个国家。澳洲呢，对我来说就像第二个家。我非常喜欢澳洲的城市景观人文。但是为什么我会说不要去澳洲打工度假呢？澳洲打工度假是非常多台湾人的首选。换句话说呢，如果你也去澳洲打工度假，你遇到台湾人或是华人的几率非常的高。这个有好有坏。好的呢，就是你有更多的人脉资源，可以转介绍，获得不错的机会。不好的你可能会待在你本来的这个舒适圈同温层而离不开。明明内心渴望跨出舒适圈，即使出国了，但也没有在心态或者是想法上获得很多的刺激或者是改变。就像很多长辈很早期搬到国外，但是10几年过去了，你会发现他们的生活或者是价值观想法可能没有太大的改变。这没有不好，但是如果你想出国打工度假的目标，因为你希望能够看不同的文化，增加脑力激荡新的想法，或者是增进你自己的语言能力，这个你就要自己考量了哦。那除了澳洲之外呢，其实还有非常多的国家可以让你打工度假。日本、澳洲、纽西兰，欧洲国家呢更多，从德国、法国、英国、爱尔兰、荷兰、捷克、匈牙利、波兰、斯洛伐克，还有好多都可以让我们有打工度假的机会。那要怎么选择国家呢？我认为呢，你可以从几个面向去挑选。第一个呢，就是经济能力、生活成本、语言能力、文化喜好、距离、安全性，筛选出最适合你的国家。例如说呢，如果你希望体验不同的文化，那你可以选择欧洲的大城市，因为交通方便，你随时呢，你想要去其他国家玩都可以。而且通常在大城市，你比较有机会遇到来自各地的外国朋友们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希望节省一点钱，可以选择生活成本较低的一些国家，像是捷克、匈牙利、希腊，都相对比西欧的大国家生活物价成本低很多。因为每一个国家的生活成本安全、文化都不太相同，所以呢，很难在这边给大家一个非常明确的建议，说什么样的人就是适合什么样的国家，因为这取决于太多因素了。比如说呢，如果今天我要去欧洲打工度假，西班牙就会是我的一个首选。虽然呢，好像西班牙目前还没有提供给我们打工度假的这个签证，我的语言能力本来就已经有在学西班牙文，再来它的生活物价也没有那么高，交通也很方便，安全我认为也是还 OK， 再加上文化呢、食物，当然都是对我来说比较适应。那我认为欧洲打工度假呢有几个优缺点。优点呢就是欧洲真的有非常多元的语言，你有机会可以非常快速的进步你的第二外语能力，不仅英文，还有第二外语。再来就是欧洲多国旅游经验，大家都知道欧洲境内旅游其实是相对非常便宜，而且是方便，不管是客运火车，甚至是飞机，其实价格都非常的亲民。如果你今天是去欧洲打工度假，那你应该就可以把很多你的 bucket list 上面的国家都全部打勾了。再来呢，就是你可以用非常独特的经历。如果你是在捷克或者是匈牙利这些很独特、大家不是那么熟悉的国家，其实对你都会非常好奇。当然，你可以拥有很多别人没有的经验。那缺点是什么呢？像是语言障碍。如果你去捷克或者是去德国，但你不会当地的语言，虽然英文我相信也是能通，但是可能那跟别人的距离还是会稍微有一些距离。再来还有一个很大的重点，就是因为有经验的人太少，你很难取经。那这方面你可能就是要自己去摸索，或者是等到你亲自在当地的时候才能亲身体会。那打工度假真的能够赚很多的钱吗？我觉得这个完全是看人，不一定。
看你的目标什么。对你来说，金钱跟生活体验哪一个比较重要呢？像我自己身边很多的朋友跟家人也有去澳洲打工度假，也有去欧洲打工度假的。那每一个人的经历都很不同。当然，在国外的薪资可能相对台湾会高一些，但是因为生活物价也比较高的关系，扣掉房租啊、吃东西、交通等等，其实你能存的钱也是有限。加上你到国外，你是不是一定会想要去哪里看看啊，去哪里走走玩？如果这些生活体验对你来说也是很重要的话，那你的钱也不一定能够存到很多。当然，跟你本身自己愿意做的工作也有相关。有一些工作呢，虽然薪水非常的高，但是工作内容并不一定会是你想要去做的工作。那这样的话，能不能存到钱跟你的喜好，就你自己要平衡。再来这个问题是我听到腻了，打工度假是逃避现实吗？我完全不认同。当然，我觉得一定也有人他们的心态可能是这样，但是我觉得出国打工度假这件事本身它是一个中性的。那如果你自己都没有去做过，你就说这件事是逃避，那我觉得呢，说这句话的人只是自己没有勇气做。他们可能认为现实就是你要遵照社会的期待啊，遵照你的家人、你的朋友，考好大学，找个好工作，几岁了该结婚，几岁了该生小孩，这些所谓的社会期待或者是社会给你的框架，你不走这条路的人就叫做逃避现实。那其实我很想要问说，到底谁才是逃避现实？我认为呢，当你旅游更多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世界上有好几千万种不同的生活的方式啊，生活的样貌。谁有权利决定你该做什么样的事情，你过什么样的生活？只有你才是你生活的主导者。如果走出舒适圈，创造自己想要的人生，想要的生活模样，这个叫做逃避现实。那我真的呢鼓励大家赶快逃避现实，千万呢不要待在这个现实里面。当然你一定要有一些经济基础啊，你还有一定的技能啊，但是呢这些跟你想要出国，不管是打工度假、体验生活，或者是旅居也好，这是完全没有冲突的两件事。讲到这个情绪都来了。好，那什么样的人我认为可以适合去澳洲打工度假呢？我认为如果你出国经验不多，比较害羞啊，比较保守，有重要事情常常会需要回去台湾的人，那如果你是上述这几个背景，澳洲呢的确是一个相对容易适应的一个国家，不会一下子呢挫折太多，有比较多缓冲的时间。如果真的适应不良，那其实澳洲还有很多的华人圈都可以互相帮忙，甚至呢如果真的有怎么样，反正大不了9个小时就可以回到台湾了。那讲了这么多，到底要怎么申请这个打工度假呢？基本上啊，打工度假需要你是从18到30、35左右的人，每一个国家的规定呢都有所不同，每年开放的名额也都不一样。但是通常呢，你会需要提供财力证明、良民证啊、体检证明，以及呢其他各国要求的文件。有些国家呢甚至会要求面试啊，或者是抽签，也不是你马上提出就可以去的哦。像是英国啊、加拿大都是需要抽签，需要一些运气的。欧洲的捷克啊、斯洛伐克则是按规定填好资料就可以申请。目前呢，全世界一共有17个国家开放打工度假签证给台湾的年轻人申请。那其他的详细资料呢，建议大家到台湾的外交官网咨询最新的资讯。总而言之呢，欧洲打工度假或者是澳洲打工度假都有它的优点跟缺点，你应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跟要求呢去做选择。最后呢，我想要问问大家，你想要出国打工度假的理由是什么？你认为年轻人去出国打工度假是一个好的选择吗？你自己会想要去吗？留言告诉我你们的想法。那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内容，喜欢的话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那就这样啦，拜拜。